创业小聚的那个团队有交代啊，不要再介绍产品了，所以我们就直接进入到一些比较重点的地方。其实刚才有很多问题都讲得不错，就是为什么要创业？那对我来说，就是我老婆跟我讲说，啊你弄出这个东西，蛮屌的，那个不做会不会后悔？那我想说，35岁不做会后悔。那当时大概在2、3年前的时候，其实我们就决定用这个技术，然后来做一个创业。那我自己本身是那个 Kickstarter 的爱好者，所以其实我想说，那为什么不直接用这个集资平台？因为集资其实，它是一个预购行为，它其实怎么讲？它是一个比购买还具备市场验证能力的一种消费行为，因为它其实有风险的，就是它可能有些公司它东西不一定做得出来，有些公司它可能营运有问题，它可能钱烧完，它东西做不出来，寄不出到那个消费者手上。对，那所以它其实是一个创新的概念，一个创新的产品，一个创新的技术，它去试验市场的最好的一个方法。刚才有讲到那个应该是林鸿儒先生嘛，有讲到那个 money driven 嘛，对啊，那 money driven 就是其实就是把钱掏出来，信用卡刷下去，买不买？那这个产品，例如说你提供的这个产品解决的问题对不对？那你行销的方式对不对？你打的族群对不对？那其实就刚好可以透过这个集资平台做一个这个最好的验证。OK， 那这个是我们的产品的一个，刚好是我们一个baker，然后他买到我们产品，然后很开心的试用，然后帮我们写一个很棒的开箱文，然后这边开箱我们分享出去，哇，好多订单进来。对，然后其实今天主要是分享就是我们如何从一个技术它刚开始萌芽的时候，那如何透过各种各样的管道，然后我们透过群众集资，然后透过商展，然后把这个产品推广出去。那我们是在2015年的时候，这个公司成立的。然后当时我们就觉得这技术很好玩，那它适合什么地方呢？所以我们就透过商展去取得，就是有点像是第一手资讯。因为你在商展上遇到各式各样的人啊，你会遇到一般的消费者，你会遇到通路商，会遇到产业里面的专家，或者是你的同业。那我们从这个里面去收集到很多的资讯。那我们第一次参加的商展在 Las Vegas，然后它是一个叫 Global Gaming Expo， 它是一个国际性的一个游戏商展。然后再来呢，我们接下来产品我们决定要做 Kickstarter， 那我们开发出一个 prototype 好了。那所以我们就到了这个柏林电子展。那柏林电子展是去年9月的时候，但是它之前都会有一个叫国际性的一个展前记者会。那其实有些事情你不做，你不知道什么事会发生的，因为这个国际的记者会真的是大概比这个场子要紧张个100倍，因为台下坐的全部都是科技媒体的记者，全球的，就你会看到 The Verge， 你会看到 Slash Gear。那我们当时刚好就很幸运的，就是他们要有一个这个新创的一个discussion panel。那就邀请我们上去，有一个机会跟大家分享这个新创公司在行销上面、跟产品上开发上面、跟市场推广上面的一些困难点。那所以我们就得到这个机会。那在产品还没推广出去前，只是一个 prototype 一个概念。所以在那时候，我们就这个产品这个概念有得到算是还不错的曝光量，而且是重点是免钱的。然后接下来就大概到了去年的9月的时候，那去年9月的时候，其实我们是Kickstarter 是从9月的时候 launch， 然后当时我们就搭配了这个叫做 IFA， 是柏林电子展。那柏林电子展就是世界3大展，消费性电子展3大展之一嘛，其中一个是 CES， 一个是 IFA， 然后另外一个是 MWC， 那这个大概是世界三个大展最大的。OK， 那我们参加完这个IFA之后，我们同时也 launch Kickstarter， 所以就是其实我们在有点像我 Kickstarter 我叫空军啊，空军就是网络行销，然后网络广告，然后推广出去，然后有科技媒体报道这样子。那同步呢，我们在实体去接触一些可能的客人。那刚好柏林电子展它其实是一般人都可以参加，就是柏林来的啊，或者是全世界各地来的通路采购啊。那其实我们都会在这个场子里面有机会去交流跟沟通。那他们看到我们这产品，其实在 Kickstarter 上架，表现还不错啊，才跑了第一天，
8个小时就达标了，好像很厉害这样，其实是故意把那个标准设得很低这样子。对，我们就标准好像设25000块美金嘛，对啊，那我第一天就灌进3万多块这样子，一直达标了这样，然后跑了没几天，哇，200-300%好像很厉害这样，其实那个故意设计的，对。然后我刚才有提到，就是前面有一位Kickstarter 那个硬体群幕的前辈，那其实我们一样，我们在 Kickstarter 结束以后，我们还是在 Indiegogo 上面销售，然后大概在今年1月初的时候，其实我们有前往 CES， 就是我们就是受邀参加那个 Eureka Park， 就是CES 的新创展区啦。那其实我觉得非常可惜，就是很少台湾的公司有办法去参加这个，但是我觉得是一个非常好的舞台，接触第一线的，有时候不一定是客户，有些时候是partner， 或者是像一些国际行销的一些资源。像刚才跟那个买赛的360那边有交流，那我们在群幕行销上面，因为毕竟是国际的平台，然后是全英语的，然后广告投放能力可能都很有限。那国际上这些资源其实是非常丰富的，所以其实在我们在那个 CES 上面遇到很多那个行销的专家，他们其实竞争相当激烈，那个抽的那个佣金的百分比会比台湾低得多。对啊，所以其实只要走出去就有机会。OK， 时间不多，那这刚好是我们在那个柏林电子展前记者会跟一些同样是新创业者，然后来自芬兰、来自德国，然后还有一些科技媒体，然后我们就是进行新创面临的行销啊，跟销售上面的跟产品开发的挑战，做一些问答交流。然后这是我们在柏林电子展的时候的一些我们跟客户互动的一些画面。然后这个是 CES， 对，那这边刚好带到很多问题，可是时间好像剩不多，所以如果待会就是对群幕甚至是硬体产品开发，然后到 fulfillment 到那个产品递送有问题的，可以直接我可以直接在那边做回答这样子。所以讲完了吗？讲完了。OK， 好，谢谢。